宝瓶溜到给小王接受了搭档啊，说他单位的小孙长得很漂亮，于是他换上西装，皮鞋擦锃亮，只为给姑娘留个好印象。直到见面才知道姑娘有多美，就算不化妆也遮不住她的美。听说你们叫她河北一枝花，不知姑娘对我印象怎么样？有道是十分的喜欢，互相看得上，小王把搭档当成对象，小孙是上得厅堂拿得冠军，小王是个高富帅，体贴又大方。有道是全国的乡亲都祝福他俩，还是一次成功的接上。幸福生活这不说，来就来了吗？